今天是6月24号，我查了一下，我们河北省的应该是今天就开始公布高考成绩了。首先恭喜啊，就是成功上岸的学子们。但是你们也要接下来注意，其实接下来的这一关啊，并不比高考轻松多少，那就是填报志愿。我以一个就是失败者的身份吧，来告诉你一些高考填报志愿的一些坑啊，不要再犯和我一样同样的错误。把这个视频看完啊，很简单，就几分钟，绝对会对你的高考报志愿有一个很大的帮助啊。首先来讲啊，高考报志愿是吧？如果说你家里边，我的前提是啊，你家里没有太多钱，普通人家出来的普通孩子。高考呢，可能高考分数能上个一本也好，或者上个985、211也好，就是普通人家的孩子，就是有钱人家的孩子，你可以划走了。普通人家的孩子，要么啊，就是你有两个选择，首先是地区选择，就不要听那些老师所谓的专业排名这那的，没有任何用啊。以前我也听来着，是吧？我也曾经去考过研究生，当然了，我没有考上，不要去听那些所谓专业排名。首先来讲，你要划分一个地域，划分什么地域？你要考向哪里啊？要么你就是去考到北上广深这样的一线城市、超一线城市，说实在的，长三角、珠三角的那些强城市也可以。当然了，这个北上广深、杭州也是可以的。或者说你不去这些一线城市的话。那么你的选择就有一个，就是你家乡附近的大学，家乡附近的大学有一个什么好处啊？我就拿我同学学医是一个他就很有代表性，你懂的吧？学医首先来讲，你的本科不够用是吧？那么你去上研究生，甚至于像我的同学好几个学医的，直接就去读博了。学医大概率他就是会在本地就业的，学医本地的大学有一个什么好处啊？我先说一下我自己，我是本地是吧？我的老家里边上的小学、初中，然后到县城上的高中，然后我跑到了，先说一下我的城市是唐山，然后我跑到了离我家1000多里地的沈阳，我去上的大学，4年大学之后，我跑到了北京。北京待了2年多之后，然后我又回到了我的家乡，其实现在来看的话，这是一个非常错误的决定。我错误在哪儿了啊？最大的一个错误，我把我之前所有的同学全给甩了，并不是说甩开，就是和他们没有什么大的联系了。当然，偶尔可能碰到了，或者说，偶尔说是出去吃个饭什么的也有。但是真正的联系的话少了非常多。首先，你想啊，你本来是中学、高中都是在本地上的，对吧？那这一波同学其实未来可能会对你的人生产生非常大的影响。但是你上了大学，花4年的时间，你把这些同学，你即使手机上联系，我告诉你，你见不着面，很多关系就会淡，而且淡得特别的快，尤其是年轻的时候。4年的时间，我还不止4年，然后还有之后的北京2年，6年多的时间和这些同学关系，我告诉你啊，从心上来讲啊还没有远，但是从真正的距离上来讲的话，已经远得非常远了。6年的时间，你把你的高中和中学同学全部给甩开之后，你和他们的联系基本上就非常少了。前段时间我同学结婚，我看到了我当初不少的。初中以及高中同学还能嘻嘻哈哈的说说笑笑，但是就是距离远了。然后再说回我这个上大学跑到一个我根本就不可能落户的一个地方上大学，这是我接下来第二个最错误的决定。因为什么呀？因为你一旦说是比如说去上大学了，本来你的大学同学还是可以。联系以及可能会用到的啊，我说的很实在，未来可能是你的合伙人也好，未来可能是你哪怕喝酒聊天的人也好，你去上了4年大学，你和这大学的人本质上来讲啊，关系都更进一步了啊，你绝对能在大学里面交到几个好朋友的啊，男朋友、女朋友都有。
但是在你大学毕业之后，你夸一下彻底离开啊，你可能只会在未来的同学五年聚会或者十年聚会的时候再看到他们啊，相见甚欢，但是离开的时候也分外凄凉。嗯，你就把这个大学同学也给废掉了啊，你相当于花了多长时间啊，你花了十年时间建立起来的同学关系一朝功散，全部归零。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十年的时间，而且这十年我告诉你啊，这十年里边你能交到的朋友，交到的兄弟，是你一辈子里边交到的最纯洁的兄弟和朋友。一旦大学毕业走上社会，你不会再有任何的机会交到你之前大学以及中学的同学这样的关系，就是这样的关系至少来讲他没有那么功利的色彩，走入社会之后全都是社会人，整天讲的就是利益利益利益，他不会再在乎情面这些东西啊，这就是我第二个错误的。第三个错误就是什么呀，我之后又跑到了北京啊。北京的话有一个什么好处，你能见识到很多人很多事情，但是最终因为你是首先来讲两样东西你具有一样嘛，一个是北京户口，一个是北京的房子，你一个都买不起，所以早早晚晚，尤其是男性的话，早晚滚家去。这样就相当于你把十几年的时间全部给浪费了。所以说未来如果说你选择的话啊，首先来讲我之前说的高考的第一个选项去的北上广深杭这一些城市，不为别的啊，就是为了去见识去学习啊，让你未来真的有可能在大城市里边安家落户，凭自己的一身本事逆袭，这个是有可能的，虽然这个几率很小很小很小，但是当你学到一身本事你再去回到家乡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还真的有可能出现像有些人说的降维打击。这是第一种选择，去北上广深杭这些大城市啊，去见识。在这些大城市你千万不要说是上课睡觉上课然后玩，千万不要这样，你要花费自己的这些时间努力的去奋斗，这个是真的。还有一点就是不去北上广深杭这些城市的话，去你家乡的城市上大学。当然了，不是说去你家门口的，因为大概率你家门口也没有一个正经的大学，在你附近，比如说像我在唐山的话，我的现在身处是小县城，你去唐山市里边是吧，整个一个市区里边啊，几百万人口也有好几个大学呢，你去那里边上大学，那里边上大学有一个什么好处啊，就是第一，你的中学同学的关系，中初中以及高中的同学关系不会丢啊，不要小看这些东西，我告诉你，一百个同学里边真的有一个人能够帮到你的话，那就大赚特赚。还有一个，你去本地上大学的话，大概率你也碰到的可能70%-80%也是本地的学生。那这些本地的学生说实在一开口是吧，都是老乡。在未来在大学里边以及在你未来毕业之后，这里边也有可能出现会对你帮助特别大的人。说一千道一万，如果说即使你大学毕业之后找到一份普通的工作啊，普通的人生，但是你回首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什么时候想叫几个朋友出来，不管说是帮你也好啊，出来喝酒也好啊，你都能找到几个知心的朋友啊，中学的也好，初中的也好，是吧，大学的也好，你真的能找到几个朋友，这就是你最大的好处啊。不要怪我给你泼冷水，我告诉你只有这两个选项啊，千万不要上，就是比如说你去到一个非常远的外地了是吧，还去到一个欠发达的城市里边，会把你毁了的。第一，你学不到本事，第二哈，你认识的所有人都归零。哎呀，我这人长到快30岁我才发现啊，就是很多东西都是需要积累的，专业技能需要积累，人脉啊，别说人脉了，人脉这个词有点侮辱人，你的朋友你认识的人，这也是需要积累的。而当你30岁之前整天跳来跳去的，最终你一身本事没学着，一堆朋友也没交到啊，最终你只能
守在出租屋里自己去哭。对了，说到出租屋，去本地上大学还有一个最大的好处，你知道是什么吗？这个教训是当年我的一个朋友啊，我去上大学的时候认识的一个朋友，他教给我的，那哥们儿呢是去了一个985，就那个朋友啊，我认识的那个朋友，他本身是在一所985啊，全国也是排得上号的学校，然后他当时是那个成功的进了那个哪儿，叫西安交通啊，西安交大啊，西安交通大学，哎呀。也是一个985，然后他当时做了一个什么决定？因为他本身来讲的话啊，他就是个西安人啊。然后当时你知道西安房价还多少钱呢？很多地方还在几千块钱呢。当然了，这事儿已经很久远了，就是在房价大涨之前的。当时和他就是去那个出酒撸串儿、喝酒撸串儿的时候，就他就说到，就是因为是那个硕博连读嘛。在那儿得大概待个可能5、6年，长点的话可能得6、7年，他就直接啊让他爸妈在那儿给他买了一套不小的房子。你要知道，这就是去本地，你去自己家门口的上大学的一个最大的好处，因为你会考虑未来，啊，考虑到长远的未来。像这些房产的话，那就这么说吧，咱也不能说财务自由，反正已经相当自由了。啊，这就是上本地大学的一个非常好的好处，因为在你上大学的那一刻，你已经在为未来做非常长远的规划了，就包括以后住哪儿，以后去哪儿发展，以后怎么去规划自己的一个人生啊，这就是上本地大学一个最大的好处啊。好吧，就说到这儿吧，就这两个选项啊，希望您能对你有些帮助啊！就是这真的是我的心里话，也是我这些年来，我告诉你啊，真的是血的教训才总结出来的话。如果我能回到当时我报志愿的那个场景的话，我上来绝对能给我自己两大耳刮子，是吧？因为路坑我全都踩了，只留下这么几句话。如果能对你帮助的话。我就感觉非常知足了，因为说别的，对于我自己来讲，已经都是血和泪了。嗯，创作不易。